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蒜。这一期算是一个自制家居装饰画的教程。在之前的视频里，我用干花还有一些其他的植物素材做了很多幅装饰画嘛。这一期就来做一个完整的教程，从干花的制作开始，到制作成装饰画的方法等等。虽然听着感觉很复杂，但是都会有给出非常简单和简化的操作方法，并且材料也比较便宜。我们就先从干花的制作开始。花或者叶子的干燥方法一般是分两种，先说压花板的，选好喜欢的花材或者叶子，平铺到干燥板上面。一些比较立体的花可以稍微用手指给它定一个基础的形，就这样子一层干燥板，一层衬纸，再铺上花材，再铺海绵纸，再依次叠加。操作完全部干燥板之后，尽量用力把压花板固定紧，固定好了之后一定要放到密封袋里面密封好。袋子密封好了之后，放到太阳晒不到的地方，就阴干干燥那种位置，一般3到5天就可以了。我这个压花套装是绑带式的 A5 大小，一般情况这个尺寸也够用了。也有那种4个角是拧螺丝的，大家也可以按照需求来选。像这种比较厚的花竹叶片，可以用细一点的砂纸打磨背后之后再压，会干得快一点，颜色也会保持得更好。一般叶子压到这样子，拿起来有纸张一样的声音和触感，那就是压到位了。这样子压好了之后，就可以进行下一步了。搭配几块钱1块的油画板，最好是多种花材和叶子搭配的。先把选好的植物都摆到画板上面，然后再预估一下位置还有整体的感觉。先从中间的主叶子开始贴，然后再过渡周围，慢慢调整，不要着急。也可以直接搭配画框，把不同形状的叶子直接组合成一幅大的，标注上名字，整体也会比较好看。或者用中空相框，压花的干花和立体的花结合来做。文具店8毛钱1张的普通黑卡纸，裁剪成相框对应的大小，就可以开始组合了。黑色系的卡纸我一般是喜欢搭配黄色系的叶子，或者是颜色比较亮一点的花瓣，这样子才会比较突出嘛。大概比好位置之后，自由组合粘贴嘛。不知道怎么组合也是可以先摆上来，移动位置，预估好整体的感觉之后再正式粘贴。一般这里我用的是酒精胶，个别不好粘贴的杆子，可以搭配这种2毫米的美纹纸胶带来贴，它很细嘛，而且它是偏米色的，和植物的风格搭配到一起也不会觉得违和，贴起来也方便。这样子整体组合搭配起来，操作比较简单，但是出来的话就会比较有质感。还有这种长条形的相框，搭配黑色的卡纸，2支干花简单的组合搭配一下，错落的方式摆放粘贴好，也挺好看的，操作也非常简单。或者就直接简单的1张纸、1片叶子、1个标注，整体过塑出来就是一个类似标本风格的植物小画，直接钉在软木板上面也挺好看的。或者是直接整体过塑，剪掉多余的边缘之后，背面贴小磁铁，吸在冰箱门上啊，你任何可以吸附的地方，又好看又有趣。做完装饰画剩余的零碎小叶子，还可以做成这种小本的植物书，这样子一片一片的翻开看，也挺有趣的。如果不想买干燥板，那就直接用书本来压，找一本家里最厚的书，铺上普通的那种纸巾，然后盖上叶子，再铺上纸巾，然后把书给压回来，放到书架最下面。这本书的上面可以尽量多放一点书来压着，尽量不让空气进去。这样子压出来的效果虽然没有干燥板出来的颜色好，但是它胜在操作简单，而且基本上不用花钱，就是等的时间比较久嘛，适合想偶尔尝试或者是不想买多余的工具的情况。这样子书本压出来的，我更推荐压叶子，出来的颜色会非常的复古有味道。如果没有干燥板，也不想用书本来压，那也可以直接买成品，我用关键词就可以搜到适合的。一般我会过塑一遍，过塑之后就等于有个密封的东西罩住它了嘛，所以颜色就可以保持的久一点。如果没有过塑机也没关系，有简单直接的解决办法，可以直接收冷表膜，最大的尺寸有 A4， 它是自带粘性的。你搭配好叶片还有背景，撕开这个膜覆盖到叶子上面，用小尺子或者是刮刀辅助它从一个方向粘贴上就可以了。虽然没有过塑机出来那么紧实，但是效果也不错，主要是简单然后方便，不用再额外买过塑机。
像这个就是我22年的1月份做的，现在基本上颜色已经退掉了，但是退掉之后还挺好看的。像如果你一直是放在光线接触不到的位置，像我的本子的这个，它现在的颜色就会保持的比那个直接裸出来的那个画好一点。不过褪色之后还是挺好看的，问题不大，都有不同的美。然后是干燥剂做的，需要的东西有干燥剂、一个密封性好的盒子、一些花，一般就是买回来的鲜切花，差不多要粘了就剪一些下来做。当然新鲜的肯定形状会更好，就看个人吧。先在盒子的底下倒一层干燥剂，然后把花平铺上去，然后再倒干燥剂，这样子一层花一层干燥剂，一直到盒子满了之后就可以盖上盖子了。这里的盒子最好是选这种有硅胶圈的，它的密封性会更好嘛。这种拧盖子的罐子也可以，记得尽量拧紧就行。盒子满了之后盖好，放到一个避光的地方，也是3到5天就可以了。这里要记得干燥剂一定要买这种颗粒状的，会好用很多，不要买粉状的。粉状的在制作过程中它会是这样子的，非常可怕。颗粒状的干燥剂里面的蓝色点没有了，就说明它比较潮了，就需要烤一下，放到微波炉或者烤箱低温烘几分钟，烘到它的蓝色点正常的显示回来了，就证明它可以继续使用了。反正这种就是可以重复多次使用的。不过这里照例还是说一句，不管你是用的颗粒状的还是粉末状的干燥剂，做这种干花的时候还是戴一下口罩，不要吸入一些莫名其妙的东西。时间差不多就可以取出花材了，一边倒干燥剂，一边慢慢用镊子夹起干花放到一边待用。一般情况下，干燥剂做出来的花立体感比较好，但是会比较脆，所以要小心保存。我一般是拿一个新的密封性好的罐子，底下再稍微铺一层干燥剂，再把干燥好的花材放进去，这样子后续花材就可以保持不会变潮。干燥剂做出来的花因为比较立体嘛，后续也可以用滴胶或者是 UV 胶做成其他类型的东西，不过需要的工具还有时间会比较多，这期我就不多说了，我们就挑简单的整。一般要用立体的干花做装饰画的时候，需要选中空相框，一般是3厘米或者5厘米这样子。打开背板，把里面的白色卡纸拿出来，然后把花材摆上去，对一下位置，大概确定好位置就可以贴了。也是用酒精胶或者是那个 B6000，把胶水涂到花材接触面的那个小位置，再按到卡纸上面就可以了。可以先从中心开始，然后把颜色好看或者是形状偏大的放在视觉的中心位置，然后往周围贴，依次延伸。不一定都要选花朵类，适当的加入一些果实并排着贴，然后再加一些印章啊，或者是色系对应的胶带等等，就利用好手里有的素材组合起来。等胶水干了之后，再装回中空相框里面，这样子一幅干花装饰画就做好了。各种尺寸和大小都可以尝试，如果拿捏不准的话，就可以先做16寸的，需要的花材会少一点，也会相对更好排版。这里有一个点，就是卡纸的白，大部分我碰到的都是冷调的白色，可以翻过来背面使用偏暖调的白色面来做，和花材搭配起来会更加和谐。这一幅是经历了今年非常严重的回南天的，它的状态还是比我预想的好很多。因为相框的密封性有限嘛，所以花朵的形状没有刚做的时候那么好，但是颜色保持的还可以，而且也没有发霉。当然如果它的形状真的不行了，你就直接换新的上去就可以了。然后这个是6月份做的这幅小的，它是增加了一个步骤的，就是把相框的这块透明的板和框贴紧了，这样子密封性就会相对好一些。现在形状和颜色都保持得很好，特别是这个三角梅，它已经这么久了，居然还是颜色很鲜艳。接下来是简化的立体干花的处理方法，如果不想买干燥剂也没有保鲜盒，就是直接把花材倒挂处理，选一个阴凉干燥的没有阳光直射的位置，用绳子或者夹子把花倒挂固定住，一般7到15天就可以收获一些干花了。倒挂的方式会比较适合玫瑰或者月季这种类型的花，形状会相对好看一点，特别是多头玫瑰，干得快，而且形状和颜色保持的会比较好，而且后续褪色了之后也不会太难看。但是倒挂的方式就记得回南天的话就别整了。如果不想干燥剂也不想倒挂，那材料也可以从大自然当中获取，特定的时节里面树的落叶、种荚、果实都可以直接捡回来制作，捡回来之后处理干净，用烤箱低温烤一下，这样子后续不容易发霉。纯果实类的做出来也挺好看的，如果出去玩收集了不同城市的叶子，做出来后续也挺有意义的。
如果实在是不想剪，我用 P 信平台和 T 信平台直接就可以买到成品的那种已经干燥好的。其实2个干花的方法我会说的比较简单，因为我就是个人随便玩一玩嘛。我搜了一下，有很多内容是有这方面更专业更细致化的讲解的，大家有需要的话也可以去搜索看一下。那我们这期就到这里，下次见，拜拜。